后打起来。这是我们这个 ID 设计部。哎，孙总，这个胎心仪怎么有一款是2个部分啊？跟我手上这个不一样。这个叫分体机啊，原先你手上的是一体机啊。这个呢是我们在这种产品的基础上做的改良。你去看外观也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原先的产品的缺点是什么呢？消叫声特别大，而且杂音噪音也比较大，这是传统的老的医疗器械厂家做的。我们做这个产品呢，在算法做了很大的优化，它就你看这点亮了，没有消叫，对吧？灵敏度比较高。就是这类产品呢，就是我们分体机，一个是外观，二一个把杂音噪音消掉，消叫声也消掉，算法做了大的优化。这样的做的卡扣是直吸的，这一类呢是一体机，可以单手握，使用更方便啊。这设计不仅方便，还挺好玩的。哎，我发现这一款好像口红啊。那这款产品确实卖得还不错，从21年到23年卖了有几十万台这款产品。这款产品当时设计的时候啊，技术人员啊，这个差点后打。